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爬爬 TV，我是爬爬。今天我们要坐红川电车来去游乐园玩咯。在这个乐园玩游戏的话，小孩要缴1枚那个游乐券，大人的话要2枚游乐券。你看脸吗？你要吃的好好吃，yummy。私が抱っこしてるよ。
今天的荒川电车行加荒川游乐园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咯。假如大家下次有来东京玩的话，不妨也来可以体验一下荒川电车加荒川游乐园这个行程。那就到这边，先到这边结束咯。假如大家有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麻烦订阅我并帮我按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